第3天一整天都是阴天和下雨，从美丽海水族馆一路往南，往回那霸的方向。水族馆的水超级清澈，里面的水中生物几乎都有介绍影片，还有图示解说。虽然大多都只有日文，但是还是看得挺开心的。而且这只的肚子会变色，看到我就一直往我这边游过来，感觉很亲人。里面还有一间可以坐在超大水族箱旁边的餐厅，水缸大概有4层楼高吧。接着到了烧肉本部牧场的本部总店，餐厅有附停车场，周边的停车位也很多。那天是平日中午，没有定位，现场还是有位置。用平板点餐又有中文界面，肯定要喝酒啦，还要搭配一大堆肉。点了本部牛肉的肉品拼盘，油花很漂亮，吃起来超级爽。结果之后还点了超多单点肉品，虽然不能说很便宜啦，不过以这个肉质在台湾吃的价位，可能要乘以 1.5 到2倍以上吧。在日本吃烧肉跟海鲜真的很划算。整趟旅程英文日文不太会真的没关系，吃喝玩乐基本没问题。晚上照惯例去超商补点小酒小点心，喜欢吃这个火腿乳酪，这种的平常台湾超商都买不到。订阅、点赞、留言跟阿克西分享你去冲绳的经验吧，阿克西会尽量赶快剪出下一支影片。